喂，大哥，我是 Q 猫。大家看到啦哦，Q 猫今天又在野外了。不是啊，这是我家自己前面的院子，好不好？大家看到啊，我的堆高机又出来了。今天这一部就是 Q 猫重启堆高机系列。未来啊，有机会吼，每个月如果可以，我放出一系列出来让大家看，就是我要压什么东西。这一次呢 ，Q 猫压什么已经在桌上了，大家都看到了，好不好？主要大家看到这一只。我打开它就知道了，好不好？亮亮，这个曾经大家在我的直播上看过，这只呢是 Kokusai， 也就是日本制的所谓早期的，你可以说它是 Modern Gun 哦。现今可能很多人说这个叫操作枪，其实等一下稍微跟大家讲一下，不是。那为什么这一次 Q 猫要把它拿来当我这次堆高机系列的轮下亡魂呢？等一下特别跟大家讲清楚一点。所以这一次算是属于堆高机重启第一集，有点久，请大家不要在意。如果你真的不想看前面这些长篇大论，直接跳到压的那一段就可以了。那另外呢，要压的另外一把就是这一把，也是日本制的，好不好？日本那时候做的，我已经没有盒子了。它早期就是一个像模型一样一个盒子出来，你要组装它。这一把是 MGC 出的 M16A1 哦，他们日本叫 Modern Gun，Modern Gun， 你可以把它当做就是模拟枪之类的，好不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它里面是有弹壳的，好不好？它基本上呢，枪管是有半毒死的状况。那今天这个也会变成我的枪下亡魂，为什么呢？待会等一下跟大家讲。也希望如果你有看到这部影片的朋友，你有类似的东西，那就希望你能够听到我这边给你一个解释，好不好？那当然这是个人这也是我的个人财产，好不好？那有的朋友你们再自己思考怎么做我这边毕竟那个个人意志，好不好？好，那我们就先从前面来讲为什么这一次呢？我们会说到这个没有纳在操作枪我给大家看一张图在这里那一段影片，相信前一阵子大家看过，也是高雄一位大哥他去报缴，结果他报缴的时候呢，发觉他报缴的警察说那个是道具枪。何谓道具枪？其实最大一个重心点就是只在于它有撞针的部分大家可能跟操作枪这边搞混了，我就跟大家讲最简单的，就是指你只要有地方是预留来录音，你只要有个地方，像 Q 猫已经早期就把它拿掉了啦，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不需要。你只要早期的你那时候没有去报，因为那时候又曾经就一波，那时候的道具枪就曾经有一波。有些人已经有那个牌，但是有些人没有，我就没有，我是属于后来买也没有人讲，那我也有把它拿掉。可是他们是认定你只要有预留的地方就算了，所以我会把我这只口库赛我拿出来压掉。其实我也有点心疼，但是不管怎么样这种东西大家如果去报缴，只是自己找麻烦而已。所以今天它要变成 Q 猫的拍片素材，好不好？好，这第一。当然啦，弹壳我也会一并压掉。那再来，我们第二我们看到这一把，我们日本制的这一把那个 MGC 的 M16A1 那它主要是哪个地方呢？这边拆给大家看，这边一样给大家看当然啦，下半边是无所谓，因为有些操作枪也是这样子。它最主要的是它上面有一个，大家可以看到我拿出这个枪机，它只有前面这块会动，有没有看到？大家看我手在动，那它没有所谓正中央的所谓击针嘛，对不对？不好意思这也算。所以等一下大家就会看 Q 猫会把这个东西压掉，好不好？那当然啦，可能是 Q 猫比较杞人忧天但是与其我今天要去把它当操作枪，把这些东西当操作枪报缴，结果不行，然后却要纳入之前旧法的管制。也许这就是时代的改变，但是法律就是法律，我在这边也只能遵守而已。而也已经有人有潜力了，就是我刚才放的那个人，他就是被罚了。所以 Q 猫在这边呢，我也不打算把我这两把东西报缴，我会让它变成我拍片的素材，永远留在影片，让大家看一看，就是说，你看日本制的这种暗级的东西，我就把它弄掉了。那没办法嘛，就是这样子嘛，好不好？那待会呢，等一下就请大家看一下Q 猫堆高机复活系列压起来是感觉怎么样？让你看一下，压一下日本制，这都日本制的这都日本原装的东西那压起来看是觉得怎么样？好啦，那我们就换下一个镜头喽。好，大家现在看到Q 猫了，我的堆高机已经发动了
那这次呢，就是我这次要压的素材。那因为啊，好不好？瀑布是无辜的，而且这根本是垃圾生锈的，所以我要留着当纪念，好不好？我主要的是枪身部分，枪机在里面的，还有呢这个弹夹，还有这个弹壳呢，我们要拿去压一压。我们接下来就要去开始压，感觉会怎么样？来，镜头带过来，来，好，大家看了，对啦，要进去，这还是弹夹，弹壳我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办法压坏，我们就来看，来，安好弹壳，好不好？现在追高机在这里，好，来。哎呀！啊，好久没有拍最高级系列了，来，好，压过去啊！好来啊！大家看到哦，然后断了，好，这亚轩的断了，啊，钢管也断了。这些东西啊，全部会放一个盒子，把它装起来，上面会贴 RIP， 好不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坏掉了。那弹壳可能比较不容易处理，有没有到时候再压，要把它处理掉？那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枪机是没有坏的，我们再压一次，把它压坏掉。再来一次，下，好了，大家可以看到哦，我是不太懂啊，这么脆的东西到底是要怎么样打真子弹啊？中间的，好不好？随便，反正给大家看哦，我们已经很彻底的破坏了。我有可能枪机部分还会尽量再打碎一点。那弹壳的部分呢，有一些已经变形了。那 Q 这个部分呢，可能还会再另外，待会等一下你要看。片尾我拿个榔头来敲个几下，绝对爆炸的，好不好？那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看下一段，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 Kokusai 整只金色的到底压起来感觉怎么样？好了，那我们接下来往下看，来，好了，再来看 Q 闸，我们要来处理我们的 Kokusai 哈。你看我后面都已经打到圣光了，我已经进入圣人模式了。今天还在敲我的弦，你知道吗？你知道这把多久了？这把盒子上，我记得那时候是民国91年的时候进来的，所以我会把盒子留着，好不好？那枪会处理掉，那我会把弹壳也压掉。那由于整个都要处理掉，我可能会留一个握把，好不好？那待会等一下大家就看哦，下一个我准备对它好不好进行处理的画面。好了，就这样子。好了，大家可以看到 Q 现在手上拿着，我会把握把拿起来了，好不好？那反正金闪闪的，我以前都拿来把玩，真的是不舍得啊。那 anyway 反正就搞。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弹壳1、2、3、4、5、6，大家帮我见证啊，我没有多的，所以都在这里。好，好不好？子弹加我们枪本体。哎，小 motherfucker！ 来啦！它好像没。
没事哎，它好像没有事哎。哦，有变形的啦，可是还可以打，我们弄到不能打回。对，看样子他还活着，所以代表他们做的质量真的做得不错啊。所以最重要的题目还是要用榔头来结束它的生命。我们看还是先把弹壳全部都击到变形，好不好？弹壳变形。啊，钱啊，钱对不起，我买的酷东西要把它干掉。然后最后我们先从枪管处理。啊，有没有搞错啊？太硬了吧！太扯。很屌啊！哦，好累哦，干你老师，这个好像打不太坏。我的，我可，哦，好。所以我今天以上，大家有看到了，这以上就是 QMO 最高机重启我们第1集。我们最主要呢还是跟大家讲，如果大家真的不清楚，倒回去看，你有预留撞针的千万不要像 QMO， 我如果去报警或干嘛，会造成自己的麻烦。但是请各位你自行判断，好不好？自行判断，不管怎么样啊，要砸要藏 ，anyway。反正 QMO 是砸掉了。那最后呢 ，QMO 在这边跟大家讲啊，就是说 QMO 这一次呢，有推出一个新的堆高机系列的臂章，好不好？在这里，来镜头带一下，好不好？那这是 QMO 的新章，那它是后面做塑胶的，而且是 PVC 做的，好不好？不是一般布章。那这个东西呢 ，QMO 呢，未来呢会做贩售，好不好？150块，150元含运。150元我寄到你那边，好不好？那当然感兴趣的朋友呢，你再买，好不好？不感兴趣没有关系，还是你真的想买个10几20张回去打 QMO，那也谢谢你，好不好？因为 QMO 呢，毕竟接下来再做一些系列呢，比较可能要花到更多的钱。那未来呢，我也会有一些小产品做出来给大家分享，好不好？好了，那今天的堆高机重启呢，就到这里。那当然啦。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呢，想要问呢，一样留言。那也希望你喜欢这个影片，帮我按个赞，订阅一下，好吧？就这样子了，好，拜。就当花絮啦。反正 QMO 还是要把这些，尤其是子弹类的，把它锤一锤哦。好，我们供标都出来，好不好？哇靠，有没有？这个总没有话讲了吧？对不对？像这个拉柄。好不好？上身破碎，支离破碎，枪机对不对？我们再给它来2下。我靠，让它变形不能够用，好不好？抽不出来了，也不能动了。然后没关系，等下再剪三角护木，
阳光都挂了，枪根本没有用啊！这阿鲁米的东西，这个都破坏了，这个枪管挂了。啊！钱啊！本来帮你换成酷的东西，现在钱没有用了啊！好啦，来啦！啊，就是这样子。好了，再录我就哭了啦，好不好？先这样子。